本上说也没。这个调这咋调？调哪一个？如果这个粘的不紧，压的不紧，压的不紧是这个里面，就是你可以这样，它有一个管理员密码，就是第3个，这管理员密码是3个1。然后在这个参数设置里面，这个主参数设置就在这个里面，这个是左面的，就是它的一个焊接时间，这个是右面的一个焊接时间，就是说我这个压下去，我焊多少，它的单位是0.01，像3就是0.3秒，我焊0.3秒。那这里有一个就是说我这个模具压下来停留的时间，它是0.1秒，就是正常，它有多种的去调节的方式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把它压的时间放长一点。如果说你都已经调到50了，还是焊的不好，那你就把它给它这俩下面的俩时间改成0.2秒，然后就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还有这个，你们后期也会面临到，就是说这个振子的调整，就是底下这块模具的调整，这个是肯定避免不了的。对，这个它是有使用寿命的，支持超声波。但这个振子，也就是说你正常把它换完之后，那个位置记好，差不多就是左右的这个位置，高低的位置记得差不多的时候，就是找2个 A4 纸，像这样子。下来之后，拿2张 A4 纸这样去塞一下，它正常就是你1张 A4 纸的厚度可以通过，但是不能就是说间隙很大，这样刚好可以通过，然后以这个 A4 纸去来调整，就是这个它不是说完全的压得越紧越好。然后如果说后面你调好之后，它有的时候焊的不牢，你可以略微往下降一点点，但是不能降太多，降就通过这个。还是手动降。就是把它手里面把抓紧了。对。就把这个上面螺母松了，往下拧，它是往上升。往上升。对，这样转它是往下来，因为它这个行程嘛，你要看，我要让它往下压，就是这个要往上去。其他像耳带的，如果说焊的时候有点冒头啊什么的，就是可以通过这个液压缓冲器的位置来快速调整。打比方说，我这边焊的，我这个角有点冒出来一个头，那我这个就把这个位置给它稍微往前移一点。这边也有一个，也可以调整，就是说你快速调整了，当你这个调整不过来的时候，那你可能要动，就是这个座子来调整。对。就这个有很多很快速的调节方法。还有你机器到那边安装之后，第一个要检查的就是动这些之前，第一个检查的是里面线路，它现在这里面还没整好，就是要发货之前才会整理，就检查这里面线路有没有去挂在这个链条上。如果有的话，先把它整理完之后再去开这台机器，不然的话把里面线拉断会。还有这个发货的时候会留一个这个线头，因为它是和后面那个皮带输送线去连起来的。这个就是你开下机亭再去接它，它正常是220的电，但是你没有输出的话，它是没有电的。它那个接线都要检查咋的？你说正常的接线，对，都做好标记。看这里都有插头的，这线都是接好了。对，所有的都是有插头的。接着主线。你说啊，你说动力线是吗？对，主线。动力线我们会留出来一个线头给你，就这边是进，这边是进线。就是我们会留一个线在外面给到你。对，直接接220的电就行了。
你要不留线，这个节奏。也，我们都留线。